北港 in 外推 out。 和环保团体同阵线，国民党立委林维洲喊的震天嘎响，力挺三阶工程迁移到台北港，环团甚至宣称迁到台北港工期只要5.5年，还能省1300亿经费。但真的如此吗？在三港的里面，要有这种天然气的船要进出，其实它是会有航安疑虑的，最重要还要拉50公里的这样的海管或者陆管，这样弄起来至少要11年。经济部长王美花直接打脸，因为台北港过去其实也在评估选项中，但考量航道宽度只有400公尺，无法符合液化天然气载运船通行安全距离。N7到N9段又已经签订50年 BOT 契约，难以执行。另外，光是前期作业加起来至少11年，而拉陆管从大潭到台北港就要40公里，中途得经过许多住宅区，因此在进入细部规划编预算前，台北港就已经确定出局。新北市长侯友宜态度也很清楚，政府并没有朝这个方向在做规划，每个城市该负担的责任怎么样做一个选择，我相信大家要好好的评估。早在朱立伦担任新北市长时期，就2度发函拒绝迁到台北港。2018年这份公文还写，台北港已规划石化产业进驻，恐怕有安全问题，要求维持原案盖在观塘。新北前后任市长都不愿三阶改到台北港，包括洪孟楷等在地立委也曾表态不支持。公投案蓝营矛盾又一件，迁移台北港的可行性也被经济部透过先前评估数据逐一打脸。三立新闻严俊强周刊小组台北报道。